在日本有一座水之都，在这里可以沿着护城河散步，欣赏400多年前的建物。走到哪里都可以遥望不远处的一座黑色城堡松江城。除了车，这里也使用小船作为公共交通。这里就是岛根县松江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米塔世界。今天我们来到了岛根县松江市。说到松江，最有名的地标当然就是被护城河环绕的松江城。不过今天我们不是从一般的道路走过去，而是要用一种更象征在地的交通方式前往松江城，那就是乘搭松江很有名的枯川游览船。这种小船会沿着城堡周围的护城河慢慢前进，一边欣赏海岸的景色，一边感受松江城下町的历史气氛。整个航程大约50分钟，一个人一日乘船券1600日元。沿途会经过许多桥梁，也可以从水上看到古老的石墙以及松江城的天守。而且当船经过一些比较低的桥时，船艇还会慢慢降下来，乘客也需要稍微低头。这也是乘搭孤川游览船最有趣的体验之一。我们购买的是3馆共同入场券，其中包含松江城、小泉八云纪念馆以及5家屋府的入场费用。松江城建于17世纪初，这座城堡是由战国武将枯尾吉晴所建。他在关原之战后被封到出云地区，于是决定在这里建造一座新的城堡，作为统治整个地区的中心。整个工程从1607年开始，花了大约5年的时间才完成。城堡建在一座小山丘上，四周挖掘护城河，形成易守难攻的防御结构，而周围也逐渐发展成为繁荣的城下町，也就是今天的松江市。松江城还有一个很优雅的名字，叫做千鸟城，因为天守屋顶的线条看起来就像一只展翅飞扬的千鸟，因此得名。整座天守外观呈现深色木板，看起来沉稳而庄重，也是日本少见的黑色城堡之一。如今松江城已被指定为日本国宝，也是日本现存12座原始天守之一。400多年来，它一直是这座城市最重要的象征。离开松江城后，我们就来到了下一个目的地——松江历史馆。
在这里有一间日式茶馆，叫做赤茶木村。我们来到这里小小休息，吃点日式茶点。沿着附近的街道散步，我们就来到了下一个景点——松江五家屋府。这里是江户时代松江藩中阶武士的住宅区。屋府的设计可以联想当时武士生活的规矩与美学，玄关、客厅、起居室略微气派。而另一边与私生活有关的部分却是相当简朴。目前看到的建物，虽然在1733年的火灾后重建，但庭院屋造结构依然完整保留。接下来我们来到了小泉八云纪念馆。这里纪念着作家小泉八云，一位将日本妖怪和日本的生活介绍到世界各地的人物。之后我们来到了枯川游览船乘船处。本来我们打算搭小船回到松江城，但因为下大雪，船班取消了，所以最后只能选择巴士或步行回去。但正好到了午餐时间，我们就在枯川游览船乘船处2楼里面的一间松江枯川地啤酒馆吃午餐。之后我们来到1楼的冰淇淋店，用刚才餐厅给的免费票券换了冰淇淋吃。这里也有伴手礼店。而且还能在这里免费拿到松江市特色的人孔盖卡片。这是松江新都市饭店，距离松江城需要步行约9分钟，附近也有巴士站，去主要景观都很方便。
在大厅办理好入住手续后，就准备去开箱房间。房间非常宽敞舒服，完全不用担心行李只能打开一半。床也很大，睡起来很舒服，也很放松。房内该有的设施都有，像电视、冰箱、热水壶、衣架、行李椅、睡衣等等。而且厕所和浴室是分开的。浴室里还分了洗漱区和洗澡区，这种干湿分离的设计真的很棒。房间内也有免费 WiFi， 整理行程或查资料都很方便。走在饭店里，我们感觉到整个空间干净又舒服，房间宽敞明亮，非常适合好好休息。整理好行李后，我们也迫不及待想好好放松，迎接明天的旅途。今天在松江的一天真的过得很充实。从成大枯窗游览船欣赏护城河景色，到走访松江城、五家屋府，再到小泉八云纪念馆感受文学气息，每一个地方都充满历史和故事。午餐吃了当地的美食，又用票券换了冰淇淋，连松江市特色的人孔盖卡片都收集到了。最后回到饭店，好好整理行李，放松休息，也准备迎接明天新的冒险。松江真的有太多值得慢慢探索的地方，希望大家也有机会来这里感受这座水之都的魅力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